我就念这个2年级，零8年的，我就跟我表哥就商量，在老马手上，真干了都快9年了。我学了7个月就学出来了。我这人就是讲究啊，对我个人我也讲究，对我干手上我也讲究，从小就习惯就是。 衣服、头巾呀，你说脸呀，穿的好看点，让别人感觉是啊，你小伙挺精神的啊。这个手抓羊肉啊，我要切的好，一看那个肉都挺香的，你知道吧？感觉有食欲那种。我们这就是，晚上包药啊，凌晨4点宰的新鲜羊。 羊脸，接下来分成4半，泡肉的时候就是凉水，锅一开1小时一翻，把这个温度一定要把握。 吃起来脆脆的，比如说客人点的是一斤零条熬，我就底下摆了4根，然后就把后腿再搭配着上面，手抓羊肉就是特别处理好看。最忙的时候在国庆节，一天就卖48只。 他一看就傻眼了，这么多的羊，能卖完吗？一天，<笑>我说咋卖完，就这都不够人的。我就喜欢就是这个手抓羊肉，煮出来它就是原汁原味的。农村确实好呢，因为家里空气好呀。 5月份熬，就是蜜水，那个山上整个就是绿绿的。荞米就是开花的，啊，7月份，土豆熬，它要开花的嘛，它真是好。 感觉我能多活几十年呢，就想尽一切办法就把这份工作给干好。